我在醒。那个电视有时间哦，你自己留意一下。
别的也可以照你的方式把它好就好。对，而且你待会的那个比赛。这个只剩下的没关系啊。纸不用全部折完没关系。然后我先。整理好的，大家要不要带水壶过去？大家会在那边待一节课。好，水壶带着，热水壶。我可以顺便测垒球啊。垒球哦。不要。化学有难度啊。想太多。如果你的纸飞机跟垒球一定是第一。我还以为是有吗？这50。纸飞机可以，纸飞机可以。但是上一届学长很好笑，有一个很夸张，哦，你们看他那个丢纸飞机的姿势跟丢垒球一样。这个50公分，全班笑了3个都比。好烂，好烂，他还助跑。全班笑到不行，还有一个笑到吐出来。太空了吧？笑到哭啊！他们都听过狐狸的笑话。先讲是因为避免待会忘记会这样。他们都听过狐狸的笑话。哎，我要试飞。哎，待会我们要进学堂，让各位试飞3分钟。那剩下的只有跟我。剩下1张哎，我剩1张哎。啊！